感冒导致没有声音是大家都有过的经验，但是呢，最近却有一名患者，他是长达有1个多月都没有办法好好说话，而经过诊断呢，才发现是罕见的声带粘连，而经过手术之后呢，才结束这长达100多天的噩梦。 感冒最常见的咳嗽，常常导致说不出话，但这时千万不要轻忽，因为这有可能是声带粘连的征兆。在新北市就出现了一名患者，感冒咳嗽长达1个多月，而且多次辗转就医都不见好转，甚至还因为没办法说话，变得越来越不敢与人接触，最后才被诊断出是声带粘连。当初，那个声音是突然沙哑，然后就在我们那边附近的诊所看了2间诊所，看了3次，又去台北市另外一家这个大医院去做这个内视镜检查，检查的结果他告诉我是声带水肿，也是给我吃药，差不多吃了将近1个月的药还没有效，然后我在网络上就去查查看为什么声音会沙哑，要如何治疗。 看到王医师的各种介绍，然后我到亚东来，一来诊断为声音粘连，手术后差不多1个多月完全恢复到90%以上。声带粘连复发的几率高，而传统手术的成效却相当有限，因此这次的手术是声带显微皮瓣手术，则大大的解决了这个问题，也让患者恢复近90%。我们要跟各位介绍的是这个显微皮瓣手术，那主要就是用来治疗这一次分享的个案是一个声带粘连的这个状况。那声带粘连呢，因为两侧的声带非常的靠近了。 传统手术单纯剪开很容易再粘回去，所以我们就用这个显微手术皮瓣的技巧，将这个粘连的部分上下分开，然后分开之后呢，让这个粗糙面呢互相粘合，那保持呢表面都是光滑平整的。对，所以这个算是一个技巧上的一个更新。对，所以能够让这样子的个案呢，可以突破一些过去治疗上的一些困境。最大的差别是传统处理上大部分就是用修剪的。 我们可能把粘连的，像刚刚看到，好像一块脯的部分，那就算我们把这个脯全部剪掉，它因为两侧的伤口非常的靠近，那身体自然愈合的过程中又会把它粘合起来，对，所以我们必须要有一块光滑的这个表皮去做包覆，那也就是介绍的这个显微皮瓣的这个优势。 如果您也有类似的困扰，建议到医院去做进一步检查，以免错失就医良机。达丰新闻吴维修、林承杰、板桥采访报道。